这个恶霸真嚣张，仗着一身武艺拉拢一些街边的打手，见着摊贩就收保护费，不给就掀人摊子，惹得百姓是苦不堪言。摊主们都是些怂包，没人敢反抗恶霸，纷纷掏钱息事宁人。等恶霸来到卖瓜这里收钱时，二愣子不干了，他天不怕地不怕，拿起菜刀就敢砍人。小混混们毕竟人多，愣头青连武艺都不会，在对方的围攻下败下阵来。一代刀王碰巧路过，看到二愣子敢挥刀砍向恶霸，这种无畏不怕死的气势，不正是一个刀客的基础素质吗？刀王有了收徒的念头。看二愣子被打时，他仗义出手相助。恶霸不知刀王的厉害，露出胸口的10几把尖刀，还想威胁俩人。刀王却一点面子都不给，用快到极致的手法抢过了恶霸身上的尖刀，再全部插入恶霸的脑袋。恶霸这才知道对方是个高手，吓得恶霸跪地求饶。刀王想收愣头青为徒，得知他绝情绝亲绝恩绝义，没有生过孩子，这不就是最好的接班人吗？正好可以心无杂念地跟自己学习刀法。小伙儿却满脸不屑，他卖瓜好好的，才不要去做别人的徒弟。说着就把刀王给赶跑。等小伙回家后，发现自己的茅草屋已经燃起熊熊大火，他慌忙前去拿水扑火。刀王怎会给他机会？这火就是他放的。小伙前面救着火，刀王在背后放火，有刀王捣乱，小伙的茅草屋没了，就连铺子也被烧毁。小伙脸色发青，他知道是刀王干的后，持刀向刀王砍去。刀王也不还手，反而引诱小伙来到村里祠堂，在祠堂里上蹦下跳。小伙果然上当，刀王没劈中，反而把祖宗的牌位给砍得稀烂。这一下小伙成了全村的仇人，直接把小伙给赶出了村子。小伙算是彻底无家可归了。在小伙失意之际，刀王拿着一床席子跟瓷碗来到小伙面前，他给小伙指出了2条明路，要么拿着这个破碗凉席去要饭，要么就好好给他当徒弟。小伙不愿接受仇人的好意，宁愿自己去要饭，也坚决不当他徒弟。看到小伙是个倔脾气，属实是符合刀王的胃口。他也是个老江湖了，知道小伙恨着自己，就故意引诱对方，是不是很想剁了自己？可你又不会武功，只要跟他学习10年，定能把本领全都学到后打败自己。不过光想着拜师也不行，他还要小伙求神拜佛，希望他能够长命100岁，千万不要早死，不然他连报仇的机会都没有。果然，小伙中了老狐狸的诡计，成为了刀王的关门弟子。刀王为了训练小伙握刀的灵活性，让他握着小鸟来打他。小伙若是用力握拳，那小鸟便会当场咽气；小伙若是握拳不用力，小鸟便会展翅飞走。这便是刀王教他的第一课，握刀必须学会松紧自如。刀王教导小伙绝学，作为一名刀客，绝对不能率先拔刀。一旦你先出手，敌人就会因此知道你的弱点，宝刀是薄还是短，从这些信息，从而判断你的步伐。刀若薄，那么他必然是步伐轻盈；刀若厚，脚步必然沉重。出招以劈砍为主，刀若长，他定会离身直刺；刀若短，他会选择近身肉搏。有刀王指导，再加上小伙拼命练习下，他的刀法日益精进。刀王也是绝不藏私，把绝学都倾囊相授。转眼间10年过去了，刀王背上了行囊，又在徒弟面前演戏起来，装模作样的摆出一副出远门的模样。小伙询问刀王要去哪里，刀王反而摆出害怕的模样。小伙的刀法学得差不多了，他要是再不跑，早晚会被他砍死。看到小伙满脸得意，刀王又提起自己还有个干儿子，被世人称为1代枪王，若是有他保护，小伙肯定不是对手。小伙听到有人比自己还厉害，顿时产生了战意，反手把刀王拦下，他要先去把这个枪王打败，再回来取刀王的人头。说着就先一步离开。小伙果然是个愣头青，不知这一切都是刀王的计谋。原来早在多年前，刀王的武艺达到了巅峰，他约战枪王比武，意图决出个天下第一来。可枪王同样是江湖高手，一手银枪使的是出神入化，哪怕是刀王也要小心枪王的猛攻。俩人打斗了数百回合，眼看还是平手。刀王想兵行险招，他知道枪头6寸最为锋利，只要避开锋芒就有机会。他瞅准机会突然出招，果然刀刃横在了枪王脖子上，而枪王也早有防备，枪头指向了刀王的咽喉。俩人又一次不相上下，只能就此作罢。在之后的约战中都没有了开始的勇猛，俩人早已惺惺相惜，无论是拼命单刀还是夺命枪，出招时都留有后手。无奈下就此罢手。等俩人下山时，无意间看到了笼中的小鸟，刀王想了个办法，不如俩人各自培育一名徒弟，俩人互不相识，10年后由他们代替自己决斗，定会决一死战，到时候赢的便是天下第一。枪王也苦心寻找弟子，他发现一个好苗子，正是一个普通的船夫，对方处木桩时极为精准，这不正是练枪的好苗子吗？枪王知道船夫生活不好，故意拿出自己的兵器和船夫打赌，
只要对方能够杵到自己的枪头，便输给对方一锭银子。船夫一想还有这等好事，当场就同意下来。可惜船夫不知道枪王的厉害，他连武艺都不会，更别提是在枪王面前，任凭他如何努力，就是碰不到枪头分毫。不过他还有办法，他知道枪王旁边的是他的仆人，就故意一棍子杵向对方下盘。枪王下意识的抵挡，正好中了船夫的诡计，木棍正好命中了枪王的枪头。见到船夫使诈赢了枪王，仆人瞬间毛了。若是船夫不用诡计，定不是枪王的对手。船夫不相信，非要和枪王比试一番，却不知枪王随手几朵枪花，便把船夫给吓住。他知道枪王是个高人，想要拜师学艺，将来能够出人头地。枪王也有了同样的想法，他一眼就看上了船夫，一个小拜师，一个小收徒，俩人很快就确认了师徒关系。船夫会使用木棍，他就让徒弟好心琢磨枪法和棍法的相似之处。等船夫明白过来后，他把自己的一生所学都传授给了船夫。10年过去了，枪王也开始哄骗船夫，和刀王的想法一模一样，让船夫成为新一代枪王，替他与刀王的徒弟较量，只要打败对方，便能成为天下第一。俩人相遇后，互相都看对方不顺眼儿，本以为在这种情况下，俩人会决出胜负。才刚刚开始，就有一张大网从天而降，把俩人直接生擒。抓捕俩人的正是江湖高手笑霸天。当年他不自量力的挑战枪王，被枪王在脸上划出一道疤痕，又不知死活的挑战刀王，被对方留手打成了重伤。从此笑霸天开始苦练功夫起来。等他武功大成出山后，第一件事就是复仇。他找不到枪王和刀王，就拿俩人的徒弟出气。徒弟被仇人抓了，刀王和枪王俩人联手，偷偷潜入了笑霸天府内。不想对方早已提前布下埋伏，为了对付俩人，他更是专门训练了天下无敌4位杀手。刀王和枪王却浑然无惧，俩人纵横江湖多年，如此危机只不过是人生中的小场面罢了。刀王用出了绝学夺命单刀，一刀一个，喽啰们根本不是对手。枪王看到刀王大出风头，他也不甘示弱，在俩人凶猛的进攻下，4大杀手全部含恨而亡。看着气喘吁吁的俩人，笑霸天的目的达到了，他训练高手就是为了拖垮俩人。俩人大战了一场，加上年龄也大了，如今体力不支，就算是联手也打不过笑霸天了。好歹俩人也是一代豪杰，不愿联手对敌。刀王率先冲了出去，他的招式早已被笑霸天看透，而且笑霸天的宝刀更胜一筹，还没打几招，刀王的宝刀被砍出一排缺口，差点报废。刀王知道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他自己一人拖住仇敌，让枪王先去救人。俩徒弟刚被救了出来，笑霸天追着刀王打到了地牢。两位师傅知道今天难逃一死，俩人决定拼死把徒弟救出去。等徒弟离去，俩人的生命也走向了尽头，所幸俩人都把毕生所学传了下去。逃出升天后，小伙气愤不已。他虽被刀王欺骗当了徒弟，可朝夕相处整整10年，刀王还把一身本事传授给自己，他不想坐以待毙，想要回去灭了笑霸天，为师傅报仇雪恨。船夫赶忙前来阻止，两位师傅都不是对手，他们这时候回去不就是送死吗？愣头青非要报仇，哪怕是送死也要前去。船夫拗不过小伙儿，只能跟在后面。在路边时看到小孩拿磁铁钓铁鱼，他想到了一个办法。俩人来到笑霸天府内，当面邀约对方前往郊外决战。笑霸天狂妄自大，认为自己打过枪王刀王后就天下无敌，想也没想就追了上去，却不知他正落入船夫的陷阱中。等笑霸天来到野外，他的大刀被船夫的大磁铁给吸住，一旁的小伙趁机出招，把笑霸天揍了个鼻青脸肿。没了兵器，3人开始肉搏起来。船夫以手指为枪，愣头青以臂为刀，俩人虽没有兵器，却突破到了最高境界。笑霸天在俩人手中犹如玩物，被当成球一样打来打去，最终在俩人的配合下给活活打死。俩人报仇雪恨后，决定完成师傅们的遗愿，俩人抛开生死，决一死战。可经历了这么多事情，再加上之前的配合，他们早已和师傅一样，都对对方惺惺相惜，最终两人打成了平手。或许他们也能走出自己的人生。